影片开始之前，记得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如果你喜欢的话。Yes， 躺在姐妹的第二天，好崩溃。给大家看看现在外面是这样子。你看，虽然是蓝天了，但是还没有好啊，火车还没有开啊，我的天！就是还在做清理雪的步骤。你看这么厚的雪，可是我希望你们就是一直，因为这里的天气很难预料。你看，真的不能这样，就希望今天是可以。总之，现在我们的最新就是3点，火车是停到3点才会知道会不会有运作。白了，曝光了。这人生第一次来瑞士就遇到雪灾，讲真的，我已经跟我自己有一个心理建设，不是心理建设，就是跟我自己说，5年之内我都不要去任何有雪的地方了，暂时不想去先，因为我真是没有想过这是10年一次才发生的事情耶。可是竟然给我遇到，然后我现在真的是有一点无语。而且我们是说3点火车会 stop 到3点嘛，不懂3点是还可不可以走的那种。所以现在说做什么事情都是未知数，太可怕。你知道一整天下雪，然后完全没有得出去，没有电，没有热水，没有 WiFi， 没有网络，那种真的是太可怕那种感觉。走，我们去找差色的东西给大家欣赏一下这里的美景。你可以看吗？到底多厚它的雪，到底多夸张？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说。然后每个人在那排队，要去充电，这没有办法，我们还是要在这边排，因为我们不知道到底几时会有电，到底几时没有电，所以还是先去充比较好。我要把我的 power bank、我的手机都要充好电。OK， 的确要排队啊，好吧，我们来这边。那个雪开始逐渐在融化啊！拜托你这个天气要维持到晚上，到明天好吗？我求求你了，我一定今天要离开，拜托拜托，不然我上不到飞机，我会哭啊！马特洪出来了，就是本来我们要去看这个地方的，然后打了2天才看到了它，真的是。我真的要崩溃了。我们现在这边就是要充电先，等一下的时候再看这样。我们也不懂来到哪里，但是就是看到这个地方就过来走走。马特洪看不到，因为其实马特洪应该是在这里，但是都没有看到。我们就来走走看哦，反正都走不了，趁现在是大太阳的时候就来看看。要回去酒店的时候看到了 Matterhorn， 看你呀，我老 stuck 在这边了。Hello， 又是我，今天依然被困在这里。你知道我其实 Montreal、Geneva、Zurich 的 trip 都办很好，酒店选很好，还钱了，现在全部泡汤，我还要待在这个地方，一直出不去。今天是大太阳哎，今天真的是大太阳那种，可是还是不能出去。哦，我真的很崩溃耶，没有热水。还好是现在是有 Line， 就是有 data 这种，然后它有一个很像类似所谓的避难所这样啦，就是可以给你去 charge 电这样子。我们也是要去 charge 啊，今天就是 charge 了2次。明天到底能不能走，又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如果就算可以走的话，也是会好多人跟我们一起走了。然后过后每个人今天也是下午去等，然后也是讲要等到明天才可以知道。现在我们的情况就是我们在 Zermatt 困着，然后因为没有电这些，所以车没有办法发动。even 它已经是出太阳，可能雪融了过后，可是还是没有办法发动。问题就是因为 Zermatt 是无车城市，就是他们是没有汽车的
一个地方来的，所以没有任何一个车可以进来这一个城镇里面，导致没有任何的巴士，没有任何的汽车，我们叫不到 Uber， 我们只能依靠的是火车。所以就是我们现在打在这边，其实我们只要一出好这个 town， 我们可以搭 Uber， 我们可以坐任何就是可能巴士去到另外一个城镇都好，因为其实就是 Zemek 到 Vis 的这一个火车受到影响，就是因为没有电，所以他们做不了什么东西。今天只是稍微有一些店会开，好像例如 McD 啊，然后一些 hotel 的 restaurant， 一些 pizza 的店，然后其他店基本上也不是说全部都开那种 even though 我现在的酒店也还是没有电的那种，所以是真的很无言，也不懂到底现在要怎样。我20号的飞机，我也不懂我到底可不可以上得到，还是我要 burn 掉那个机票。谢谢你。真是什么都没有，就觉得来很惨。然后刚刚我们去那个避难所，是因为刚刚他们有提供电那些嘛，然后还有提供热水，最主要是他们还有提供食物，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一点，是我今天才有的哦，昨天是没有的哦，昨天真的是好惨的，吃整天的面包啊。K confirm是明天早上到12点的火车都 cancel 掉，到底明天能不能离开我也不知道， so 再跟他 update。我们的酒店呢，就是可以看到你，我专程来一趟就是为了看你。我不但没上去，我还卡在这里，我真的很谢谢你。然后你们看，就是现在外面的车站啊，有电啊，路灯也是有啊。这对面的餐厅本来也是没有的，现在是有灯、路灯这些。我真的是希望，拜托，我既然都看到你了，你是不是可以给我一点好消息呢？好吗？明天我要离开这里，好不好？这第一天被困的时候，我们因为没有网络，所以不知道其实他们有在 IG 上面都有在分享最新的消息。等到第二天我们开始有网络的时候，我们才发现到原来 IG 的 channel 上面，他们其实每隔时间都会分享最新的消息啊，火车的最新消息啊，哪里有提供食物啊，还是哪里会提供电啊。我们只能依靠 channel 上面的信息才能知道哪里的地方有提供食物、电还是热水这些，然后每天都会在守住这个 channel 看火车有没有运作，所以我们从一开始的火车停止运作到最后终于我们看到了希望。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这里，等着那个火车 I think 应该是有可能的，我看到里面有人的，然后每个人都是在那边等着。我要快点离开这里，拜拜。离开了，天哪！耶，拜拜。你看，高火车。I like to say, as a we of the Butterman Gotthard railway company, we like to say thank you to everybody for being so friendly, for being so relaxed and kind. Thank you very much to everybody. Thank you.
刚刚本来是在坐火车，现在来坐巴士，因为突然间不能运走了，所以又过来这里转换巴士，要去到这个终点站的 base 那一边。奉劝大家来旅行千万不要做指甲，我这个已经脱开了，这个也是差不多要脱开了。然后我这边的话就是这个也是要脱的。唉，我美美的指甲，天哪！我们来吃饭没人买。他们只有在一个地方吃，就会买北面麻婆豆腐、干锅鸡、空心菜、菜鱼、饭烧，但你也是10多块钱，20块一个就贵了。哎，它刚刚好，很嫩。砂锅鸡，不会啊，然后我更吃了。你们两个什么？再蒸出来哦，整个。它这边那个还会吗？他冷的还是？你没有穿袜子还是？有。它没有拉那个外套出来，就是昨天不冷，昨天是风吹来的时候才冷，晚上的时候才冷，下午完全不冷。啊，可是妈妈就穿不够多出去啊。我就觉得错了。这个也是自己来的啦。是50块钱贵哦。他喜欢吃鸡，他不喜欢吃猪。哦，你是喜欢吃猪？对，吃猪了。几百人一起睡。不是很快啊，我们5点多就要起来冲凉，6点就要走完了。对，试一下咯。这边好像开得到。我们的姐妹那边，讲讲有的房间什么意思？没有，他也是跟人家 share 一间房，有上下2个 double decker，或者你可以2个人，我跟妈妈2个人，可是我们用外面厕所就比较便宜。可是好处就是可以煮东西啊，那边真的是蛮干净的。对啊，蛮不错的，就是每个人弄得好好的那种。我们现在人在 Zurich， 这就是他们的城市。现在是大概8点要35分了，天都还没亮。我们现在要去下一个站，一个站下车，去他们的那个教堂。马上我住。我准备好哦。那边，你现在可以换地位啊。我们现在要去湖边看看湖，对，现在已经很迟了。今天是我们最后一天在瑞士了，耶！我已经miss到2个地方 ，Montreux 跟 Geneva， 但没有关系啊。我觉得有机会的话，下一次还可以再回来，对，所以下一次再过来好了，有机会的。前面有雪山，可是我根本看不到，所以要去前面雪才看到先。不懂什么来的？有很多个，可是不知道是什么来的。我们现在来到，这是什么地方？鹤尾山哦。我也知道，朱莉的摩天轮。朱莉雪摩天轮，然后对面这边有雪山，可是我看不到。GoPro 看不清楚，我要用手机。啊，对对对。哎呀，那边好好看呢！哦，全部在那边休息。Zurich 的夜晚就是这样子，这边有湖边，然后这个是教堂，这个也是教堂，啊，这边也是一个教堂，就这3个教堂，我也不懂什么教堂。然后这边有人在那边拉，很像那种手风琴这样子。现在是晚上差不多9点多的 Zurich， 蛮热闹的，因为今天是拜6。这个呢就是黎氏大教堂 OK， 然后这个呢就是圣母大教堂，好，那个就是圣彼得大教堂。哦，就这3个教堂主要的。
看不是到很清楚，可是它整个都是蛮贴心的。我们因为是隔天要赶早上的飞机，所以我们的住宿其实就没有什么排，因为毕竟是青旅，也就是像普通一样，然后大家都已经在休息的当中，所以我也没有特别去排了。然后回到去，我们就是很简单的快速洗漱，再收拾一下行李，睡觉。隔天5点多起来，大概6点就要出门了，所以我们就摸黑的过去车站，再前往去机场那一边。现在来到了 Swiss 的 airport， Zurich 这里。